民众急急忙忙地跑进警局，就对值班台喊着：“一个老人家刚刚过马路被风吹倒，脚扭到。”一听到有人受伤，员警跟着出去。几分钟之后，只看到员警背着一个人慢慢走回派出所。原来他背上背的就是刚刚通报受伤的妇人。员警小心翼翼把妇人放到椅子上，让她稍作休息，关心她脚的伤势。救护车抵达后，救护人员员警将妇人抬上担架送医治疗。这个暖心的事情发生在20号上午10点多，新竹竹东一名65岁方姓妇人在路边准备骑车回家时，牵车过程中突然刮起强风，把车子吹倒，妇人受到惊吓，脚也被压伤，动弹不得。民众见状赶紧通报派出所，值班员警杨玉燕到场后帮忙把机车牵到路旁，但由于当时风大天气冷，员警霸气背起妇人走回100公尺外的派出所。我婆婆说她脚没有办法动，没办法走路，所以我们就把她背回来派出所，然后马上通知救护车来带她去医院查看伤势。杨玉燕是警专33期毕业3年多，事发当时发挥为民服务的精神，把妇人背回派出所。小小的举动让民众大大感受到员警的热忱。TVBS 新闻陈世明、林嘉文新竹采访报道。